识时务者为俊杰。哎，各位好，我是时光的移展哦。那今天非常欢迎长城食堂的创办人钟元俊 Dennis 来上我们 Podcast。那长城食堂呢，其实非常特别哦，基本上就是说他是一个所谓的国宴主厨的二代来成立的哦。那 Dennis 的父亲其实就是我们的国宴主厨，那其实手法刀工非常的厉害哦。那 Dennis 本身更特别，原本在半导体从事高科技行业的一员哦，结果没想到居然直接跨入了所谓的餐饮的这个市场哦，然后去承接跟他父亲相关的一个所谓的长城食堂的这样的一个行业哦。那我们知道长城食堂呢，其实它有很多的所谓的包装的食品，包括像牛肉、牛肉面也是。对啊，我等一下可以请 Dennis 来介绍一下哦，长城食堂目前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经营的项目，然后呢，再来就是说它为什么会从科技业这个产业会跨到，就是说坦白讲，我们之前跟他聊过，他父亲其实并没有很喜欢他来接跟家里所谓餐饮相关的行业哦，结果这个小朋友不听话哦。对，好，那我们先请 Dennis 来自我介绍一下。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那个长城食堂1981的创办人钟元俊，然后英文名字叫 Dennis， 大家可以叫我 Dennis 就好了，因为之前工作环境都喜欢用英文当作自己的名称，就是比较有那种工作的感觉，比较有全球化的概念。对，现在那今天很开心可以跟大家分享长城食堂1981这一部分。那首先长城食堂这四个字的成立，其实是传承我父亲他的店叫做长城美食。对，那目前他创立长城美食在彰化已经有43年了。那我父亲叫做阿雄师，他在2002年的那时候就是洪都拉斯就刚跟我们断交国家的总统跟贤伉俪刚好来台湾，那他们在中兴新村举行那个我们接待的五国宴。 对，那我父亲就是主厨之一，所以就被征召去。对，那所以说他其实真的也是一位，应该说我从小就吃父亲煮的饭长大，所以身材还是有一点有福相之类的，所以表示料理不是乱做的。对，那就是说他是一个国宴主厨这样子。对，那但是我父亲的个性是比较低调啦，所以比较少人知道。那我自从我回来的时候开始创立一个新的品牌叫长城食堂，那就是把美食改掉改成食堂。那因为我想要做的是可能是非彰化式的客人。对，那另外一个是我想做的是对，这个重点是因为我本身不是厨师背景的，你给我可以很煮很差盘到你得啊加一 Q 把美食。对，但是我以前在外面所学的经验跟所经历的一些学习部分，我可以把产品做出来，我可以把它规格化，把它 SOP 化，那可以到消费者手上，那这个是我可以做的。那我就在思考这件事情说，我父亲他其实恭喜在一明年被记者会哦，对对对，那他其实也会接近一种退休的状况，但是味道难道就这样子 offer 了吗？结束了吗？那我觉得我可以做的就是那如何把他的料理送到每一个人家里，但是前提是哦，这很重要，如果说他到你那边的时候你吃起来味道不好吃，还是说副热料糟味，还是说臭身，这个就会打掉招牌。对啊，就是美味变成就是不是滋味。 对， 對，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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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對，說但是你又只能现场吃，但你不可能说像住台北住高雄的啊，你特地杀到彰化那是不可能事情啊。所以我那时候想到说那其实是可以往调理食品做。那刚好我们有经历过疫情这一段，那再加上说我跟我太太之前都是在就是在主科那个环境下工作，那我们屏东啦就是下班了不可能在那煮起来，那不是我们的强项，但是我们会去吃这个调理食品。那在经过疫情的洗礼之后，大家都躲到网络上了，也没有办法去外面购物了，所以说调理食品跟不管是冷冻料理包或是常温调理包，大家的接受度又大增了。对，那刚好就是这几年他把它推升到一个话题性。不过我们在吃我也发现了一个现象，那就是复热之后那味道跟现煮的有时候会不一样。对，有一个我觉得有个对我来说，因为我没有传承到厨艺，但是我传承到嘴巴吧，所以我觉得那是一个很大的 gap。 那这 gap 到就是有一个很明显的差距，那这差距我要怎么去，那我就觉得这个东西是有趣的，因为我本身是读化工化学材料背景的，所以在生产就是如何去把它产品这个问题点去解决掉，是可能之前做工程师会是学习的地方。那我就发现几个点，那我们就先举一下好了，像市面上常见的常温调理包跟冷冻料理包这一块，那常温的话就先简单带过，因为它会做一个高温高压的制成的灭菌。那这个灭菌下去之后，因为是高温高压，所以
它的味道会风味会有一点变化，因为产生了一些化学变化。嗯，对。那后续它再怎么去做优化，那就是各个厂商自己的 know how 我就不提了。对，那再来就是做藏污这一块，你必须要一个很大的空间，因为你有一个灭菌釜。那你像如果说我要从头开始做的话，你要叫我去投资这样子的设备或是这样的场域，对我来说是非常非常的痛啊。可能刚盖下去的时候就公司就结束了。其实 Dennis 也是白手起家啦，说实在的，对。那再来的话，我们可以切到是冷冻这一块，冷冻料理包这一块。但是冷冻料理包其实很多人在做，很多餐厅啊，或者是一些厨师他们会做。但是我看到了一个契机，它的契机就是在于说，它冷冻料理包最令人诟病的就是两件事情，一个叫做生菌素，另外一个东西叫做跑味。那为什么会有这个原因？嗯、那这个原因在于说，我们在通常大家会说，欸、我们有做真空包装。那真空包装这件事情，你料理是要煮好之后，你是要把它降到可能大概20几度比较低温的环境下去做包装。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会有一个叫假性沸腾的现象啊。这个又回到以前所学 PV 等于 NRT。 在线的观众，如果是你是自然组的话，你应该对这个公式应该会有感觉。就那简单来说，就像说我们在高山上面，你就要把东西煮沸也不会是100度，对，它可能就是70-80度左右、嗯、那一样压力的关系，对，那我现在抽真空，所以说会有一个假性沸腾。那假性沸腾状况下，你料理没有降到比较低的温度，你去包装的时候会有涂沸或者是真空度不够的问题，所以这个衍生到一些食安上的一些 risk 发生、嗯、那然后再我们就牵扯到说，我们要降到温度比较低的时候，这时候又有个东西叫做时间。对，那时间这件事情就是让细菌很好的养分、嗯、就是它的繁殖的那个，因为它需要数量。 对，那一般来说我们在做降温的时候，如果你在一般的 normal 的环境下的话，你光降温至少要花5-6个小时以上，你才有办法去做包装。对，那5-6个小时的时候，其实你就刚好经历过的危险温度。所谓的危险温度就是细菌最喜欢繁殖的温度、嗯、所以细菌也吃得饱饱的，对，吃饱，然后代谢出来之后就味道就跑掉了。对，那再来就5-6个小时那件事情，香味跟香气也跑走了、嗯、所以你在进真空包装之前，生菌素有了，然后味道又跑走了，你包起来再去做急速冷冻，然后消费者收到的时候再复热，当然不会好吃。嗯，那他问题也就在这边，那我觉得这是我可以做的，所以我就回来之后我就赶快盖了一个无尘室。那这无尘室刚好就是我熟悉的工作环境，所以无尘室的建制，然后后面我再导入了一些比较特殊的一些冷处理的机台。对，那我可以把我的料理刚煮完大概90几度，可以快速的降温到大概20出头。嗯哼，对，那这个就我们叫做急速降，这个叫做急速冷却的动作。那我赶快去做冷冻包，再去做包装，然后就做急速冷冻，所以整个流程是非常的快。那我快速的带过去，快速的 pass 那个危险温度，我就可以把细菌降到很低。我不能说它无菌，如果说无菌的话，这个是骗人的。嗯，我可以做到超低生菌。那这个超低生菌，我也可以去做报告来做检测。我们因为调理包这种东西，冷冻料理包的东西，它可以再复热，所以那个食药署的规范，它是100万 CFU 除以每克、嗯、那 CFU 就是一个菌落的单位。那通常第三方的检验公司，他们的侦测极限大概是10 CFU 每克。对，那我可以做到小于10，测不到。对，这些报告都是近期出来的。对，那这件事情在学校有老师看到我这样比较少见，所以目前跟东海食品系也有在做产学合作的计划，就是说我们用这样子比较优异的生产的方式，那把料理做出来跟我们一般传统的方式去做，可以去比较出生菌的差异，还有口感的差异，还有美味的差异，那这些都在进行中。那目前报告出来部分是生菌的报告，确实符合我们的预期。那我去做一些比较相对恶化实验，那恶化实验它测出很高的生菌数的时候，测到生菌数的时候，我的东西还是测不到。我不能说无菌，但是就是报告上面是测不到。对，所以确实是有 match 到我的想法。那消费者这边也可以得到复热之后，也真的是觉得哎蛮美，就是真的是跟现煮的味道，或者是说这是他们才认识的那种家常菜的味道。嗯、对对对。
那这个是我目前产品的状况。其实 Dennis 刚才提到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因为以他的背景来看，他之前是做化工，然后是半导体的背景，所以当他在创立这个品牌的时候，他发现怎么样把美味透过冷冻的方式去保存这件事情，然后他中间盘点了很多所谓的流程跟危险的管制点哦，然后他用他过去工作的经验的方式，去用无尘室的概念哦，去怎么样去生成，去确保长城食堂生产的冷冻的所谓的调理包，第一个一定是安全的。那接下来就是说，可是通常就是说，消费者在购买的时候，食品安全是一个非常基本的条件。可是为什么它会受欢迎？是其实坦白讲，最重要的是它的美味哦。所以这部分我想请 Dennis 来介绍一下，你目前长城食堂有哪一些的产品线是可以跟大家介绍。同时，你的美味保证是在于，就是说你得了这几年来你得了多少的奖项？好的，对，因为我觉得这个真的是一个非常特别哦。所以说，我们刚才跟观众也提到，就是说安全这件事情是他最在意的一点。对，可是安全完了之后呢，其实重点是在于美味。所以来先请 Dennis 介绍一下他目前手上的产品线有哪一些，再来就是说这些美味他怎么样去不只是获得台湾人的信赖，连老外的信赖都他都一并拿到。嗯，那很感谢做出这样子非常棒的引言。对，我目前长城食堂1981在国内外我已经获得5个奖项了。那在国外的话，刚拿到的2023是 AA Taste Award 三星奖跟二星奖各一座。那去年的时候是有拿到 ITQI 的一星奖。对，那所以说，这个是国外的一个美味的一个。我补充一下，一个是 ITQI， 那是美味的非常重要的一个奖项，国际奖项。他刚才最早提到还有 AA， 那是无添加。各位你知道就是说调理食品你要做到无添加还可以得到奖，还可以得到美味这件事情，那个是有多难哦。对，谢谢。对，那这个是国外的部分。那国内的话，国内的话我有拿到一个是 食品研究所的新味食草奖。对，那再来一个是 HACCP 协会发给我的食安金赞奖。那还有一个是彰化的，因为彰化今年建县300年，所以他有推出彰化百大商品，那我也刚好是其中一员。对对对，那其实国内的得奖，我是觉得最让我有点让我最有心最有小小成就感，因为站到台上的时候，我发现周围都是很大间的公司，对，像我们彰化最有名的维乐山丘也站在我旁边，我就说哇，我竟然，或是说像统一泰山，可以跟他们平起平坐，你才成立几年啊？那我就觉得太厉害了，就觉得说，我每次去颁奖的时候，就是公司资本的最小，然后人数最少，然后公司最年轻，但是我会觉得说，我把半导体之前的工作经验的部分导入到食品的制造，然后甚至说我可以延续我父亲的美味到个人的家中，我觉得这是一件蛮开心的事情，而且是做得非常有意义。对，那这是我目前在国内外的一些状况。那对，我要介绍一下产品，你产品都还没介绍。对对对，大家都很好奇你到底卖哪一些东西啊？我目前卖最好的产品是炖牛肉的产品，牛肉，我要特别强调，因为我当初在开发产品的时候，我在跟我父亲讨论的时候，我就说，其实市面上有很多牛肉面啊，或者什么牛肉的相关的调理包、料理包，那我再仔细一看，大部分都是牛腱肉，对，那我就觉得，因为我父亲都会做了，他的就是因为我料理风味的配方还是要由他去做开发，然后我把接下来之后把配方做 SOP 化去做大量生产，那我就发现市面上都是牛腱肉，可是牛肉条比较好吃，为什么不做牛肉条？对，果然是美食家。对，然后我就跟我父亲说啊，而且我跟我太太那时候，也就是因为我太太那时候也蛮支持，就是他也要有一个支持，你才有办法去往下做嘛。他说，他也跟我爸爸，我也觉得热条更合家。那我们就决定往热条去做，因为我发现，市面上真的比较少见，也比较没有看到。的确比较少见。对，那热条，我就决定使用热条。那热条的话，我一做下去的时候，我就做了，目前就是有红烧的口味。那就是你如果看到市面上叫八一时光，那八一时光的话就是1981的意思，对的，红烧炖牛肉这一个。然后另外一个是红酒炖牛肉。然后这一款就是刚拿到那个2023的 A Taste Award 的三星奖，就是这一道。对，那我这个产品出来的时候，在就是消费者的回馈，他们也就说，真的我没有吃过牛肉条，然后没想到牛肉条大家第一个觉得少见，其实还有个第二点，我听到消费者回馈，我才认真发现到，他
他说牛肉条就油的呢，你是怎么做那都没油，这个是最，它是一个最难的点。对，因为牛肉条它有嚼劲、但是因为它刚好是那个肋骨这边，所以它其实都会沾有一些那个，它都有一些我们叫做筋膜之类的、或者是一些脂肪之类的，那所以你煮起来一定是很油的。不过也刚好我导入了这极速冷却的特性的极速冷却的技术，所以刚好因为牛油它的熔点大概是40度，所以说它可能40度以下就会马上凝固了。对，那我极速冷却下去的时候，我可以在包装之前我就已经把油的部分全部去除掉。对，所以我今天进到包装的时候，其实我已经把大部分的油脂都已经除掉了，所以你今天吃到的有一个是一个不管是红烧口味是红酒口味的热条，除了美味之外，你对那个负担你也比较没那么负担、但是还是有那个油的牛油本身的香味。香气 对， 对，那这个就是目前现在现代人比较讲究的，我要吃好吃胖，但是我不要有负 担。对，那这道刚好打中了消费者 的内心。对，那这个是牛肉的部分。那再来就是猪肉部分。猪肉部分的话，这件事情我也思考很久，因为我们在彰化熊五苗的控吧捞吧，那也其实有一些也是二代接班的，也在说，你要不要来做一下捞吧料理包啊？是安怎？我那时候其实有点心动嘞，可是，但是因为毕竟我们的品牌可能在彰化很有名，可是离开彰化可能不容易，所以如果说今天东西做出来的话，可能消费者那边也不知道怎么，可能猪因为猪肉的市场更竞争、对对对对。那因为这件事情，我也是觉得说，我被折都是市面上看不到的东西，就是这件事情往下做。那我就突然想到小时候，不是小时候，应该是国中高中的时候，我父亲会煮，就是会煮那个红曲肉，就那个肮糟吧。我们以前想到肮糟吧，有炸的，有卤的，但是我是做卤的这一块。那我就觉得说，我又认真去看下市面上没有红曲味噌猪肉这一块料理。那我就决定说，那我就是往这边做，而且它颜色看起来又很漂亮，因为做起来是粉粉的，就是肮脏那种东西。那我父亲都他还有一个独特配方，就是要加绍兴去炖，所以这一道料理它是有红曲、有味噌，然后又有绍兴的酒味，所以它整个那个层次是非常的浓厚啊。对，还有一点，它使用的猪肉，我除了台湾猪之外啦，我没有用到进口猪，因为进口猪有时候会有一些很味啊那个。我问过厂商，他说进口猪为什么会有那个味道，是因为国外的猪太多只了，阉割没有办法很完全，就是糟贵家没叫阉的时候有烧起来就是会烙高，但是因为台湾它在阉割的部分是处理的好，非常的非常的 SOP 化，就是对对对。那再来我讲到我用 的肉，我们叫做虾心肉，台语叫做虾心吧，这块吧整个猪最好吃的地方，因为它刚好大概是在猪的肩膀跟脖子的交接处，这个活动力是非常够，但是它又有油脂、所以它那个比例的肉 跟油脂有的比例很棒，那这东西拿来炖煮的时候，哇，那真的超好吃，所以就是这道料理就是这样子衍生出来。这目前这两个是你们的两大王牌就对了，就是牛肉跟猪肉部分，对对对。那再来的话，你在上面还会看到那个白菇大卤汤面，这个是蔬食的，对 对， 對，是蔬食的吗？这个白菇大卤汤面这个是荤食的，荤食的，因为这个是这一道跟我要继续讲的，另外是炸酱拌面，这个都在长城美食已经有43年的历史了。哇，我把这两道就是特别抽出来，因为这两道是确实可以快速的做成冷冻料理包这一块。对，那这两道。会让一些可能油脂，就是离开彰化的油脂，或者是说第一次吃到特别怀念，对对对，会特别怀念的味道。那白菇大卤汤面这个是有拿到那个食品研究所的新味食槽奖，那它是用很多种菇类去炖煮出来的。那这个卖最好的地方居然是在新竹，新竹啊，对，为什么？因为我在那个。你之前在竹科嘛？对，竹科，对。那我刚好有几次去在有上架在那个新竹的竹东工研院，那时候有上架不同的产品，就是那时候我放个大概3-4种嘛，对，就大卤汤面是卖最快的，对，因为他们我然后再來就是我之后在补的时候都是在补这个东西，那我就问那个福利说到底这个是为什么，他说因为他们吃过程中，他说他们吃第一个大卤汤面用白菇炖煮的很少见，因为第一个他们也对健康是比较要求的，
那但是这样子煮出来那个风味又是他们喜欢的，对，然后他们就觉得 这道是非常棒的料理，所以就是一直变成是说我才发现说竟然是在这个地方是卖的最好。对，那炸酱拌面的话，炸酱拌面的话就是它其实就是我们属于台式这种做法，就是它豆瓣酱、甜面酱，然后还有猪肉，还有酱油膏、酱油之类的，去还有洋葱，那爆香完之后一直翻炒，把那个香气炒出来。那这一部分也是在我家的长城美食，也是一个不败的料理。对，那刚才老哎呀，对，刚才那个总编有讲到一个那个蔬菜部分，对，这个也要分享一下。对啊，我记得最近蔬菜好像有得奖啊。哦，蔬菜这个也是拿到二星奖这一道，对，无添加的二星奖这一道。那这一道其实我是在去年的八月为一个蔬食团体开发的，对，那他们有他们要求要用哪些蔬果之类的，但是因为他总共那些材料加起来就将近有10到12种了。啊，你老客人讲一盖杯10种到12种，可以底下为了煮一餐，嗯，对。然后所以说那时候我太太跟我讲说，哎、欸，要不要开发这种看看？就是他们有这样子的询问，那我就想说，好吧，那就来做。那就是按照他们的要求，就是做出这个叫做疗愈蔬食汤品。那里面我连里面调味品全部都没有加，连盐巴也都没有加。就是天然的那种蔬菜的香甜，一个是蔬菜鲜甜，那另外是那个有一点点咸味，咸味那很淡，但是那个是用日本的北海道昆布去炖煮的，嗯，所以这一道它有咸有甜，但是都是非常淡的那种清甜味道。那这个他们拿来当做代餐，我都没有想过代餐哦，就是一餐、嗯、就是可能三餐中可能一餐到两餐他们就吃这样子的，吃这样子一包的蔬果的汤，因为里面我没有把那些蔬果给滤掉，对，等于是说那些它都还在里面，嗯、料还在，对，它是会有饱足感的，嗯、就是对对对。那这个饱足感是有的，不过我大概过了一个月的时候，有一个消费者，有几个消费者就是有回馈，他们说，哎、欸，我不是不只拿来带当代餐，他拿来当火锅的汤底、哦，汤底，对对对 对, 对对，因为我们一般来说，你可能在外面吃小火锅，嗯、或者说你在市场买那些火锅的汤底，然后自己做火锅。通常我们老一辈的，或者是说我们有看到一些报道，台湾也是喜胜王国嘛，所以照理说汤品不要喝，对，你可以吃掉就好了，因为我们就是要那个味道嘛。对。但是我们又不想负担，所以汤品不要喝。但是黑龙江菜，因为有时候他可能用的炖煮的还不错，嗯，那他们就说用你的汤品去当过我的火锅汤底，我们可以把整锅吃光都没有压力、啊，都不会有压力。对对 对, 對，所以。其实吃法真的百百变，你真的没有想到说消费者他会怎么去看待你这一个产品。对，那这个是一个蛮有趣的经验。那我在去年的一些市集，我有时候会去，因为为了拓展自己的品牌，所以其实我参加过一些社区的市集，那主要都是在台中，因为比较近嘛，比较近，对，因为台中的集合式住宅比较多，所以说他们接受调理包这种的接受比较大。哦，这个我要分享，这很有趣哦。欸 我先介绍酸梅汤啊。我是因为那时候是去年夏天，我就是有拿到一个配方，然后就煮了一个酸梅汤，但是酸梅汤里面还有桑葚、有洛神、有山楂、还有甘草，反正就总共加起来有6种中药去做、欸、还有洛神，有6种中药去做炖煮。那结果没想到这个我在自己推出的时候竟然一炮而红。对，然后当初我那时候想说夏天只是多煮一个东西在那边，那我就是有把它做成一罐一罐这样子。结果市集到后面要参加的时候，全部都是来给我扫酸梅汤，真的有点是奇怪。对，他说这没有，我没有喝。他说这味道真的是多变，就是因为它有六种那个对身体很棒的中药的在里面。对，啊，这题外话，我要讲的是那个衍生的社区市集。为什么要去做一些社区的跑法？是因为我主要是要去推冷冻料理包，但是第一次我那时候在推的时候不是很顺利。那不是很顺利，在是说。就是因为你还要上去煮嘛，嗯，然后那时候隔壁摊的那个有一个姐姐就说，哎、欸，那个 Dennis 啊，你要煮给人家吃，人家才会知道啊，你放在那边卖，你要有试吃啊，对。那我说，哎、欸，好像也是哈，我就被他打通了，因为有时候没有，有时候自己想的跟现实想，我想说我把东西陈列出来很棒，漂漂亮亮的，对对对，好像对对，好像就觉得应该还不错了，对对对。那我就是。下一个吃的时候我就煮，但是我就是变成是我冷冻料理包就收起来，就是可能只有带几包出去，但是我就就是去摆市集，因为他们市集大概就是4:30开始，然后到晚上9点这样子、嗯、
就是那种社区的市集，因为我嘛怕热，所以说我只会去选那种晚上晚市的感觉。我只会选，因为社区市集刚好都办晚上，他不会办那种白天。白天，对。然后我就，然后那时候我都做炸酱面去，对。然后就是我还会带一些小黄瓜，就是早上去腌制的。那小黄瓜腌制也是我父亲教我的一些配方。那我就去做炸酱，我遇过至少三次哦，这个真的是很棒的经验。有一些婆婆妈妈，他们第一批下来大概是五点的时候，然后就说：“哎、欸，你也没想要跟我们在卖那个炸酱拌面，然后里面也有小黄，就是有在帮你加五菜。”我都讲五菜五肉五，然后五饭，按钱我够偌济呢，按够不爱加，无啦，讲公升起来。然后而且我也会带那个有得过 ITQI 一颗星的辣椒酱过去，哦，那个也是被人家那个抢手啊。然后对那个后面还有一些延伸故事在说，那。就是他们会在，我说你要加了，我会再帮你加，我不会跟你算钱，因为我今天主要就是先让你加掉，你再看是不是要想要回购之类的。然后我那时候是卖炸酱拌饭之类的，然后就是会再帮你用一些小黄瓜，那你要辣椒再帮你加。那通常就是我预告至少三次哦，他们五点买完第一次之后，七点会再下一次，对，然后就而且第二次来买的话一定会超过第一次买的数量，对。但是他们的时候就会问我一件事情，说。哎、欸、啊，你下面下一次什么时候会过来？啊，但是我就说，这种社区市集大概是三个月才会到同一个点。嗯，我讲爱过三个月啊，不过我就说，哎、欸，这样啊，其实我是做冷冻料理包的，对，我是做冷冻料理包的。嘿，啊，你哪我听有讲啊，你我说如果你觉得好吃，你可以在网络上点。就他问了我一句话，我就觉得这变成是我的宣传，讲啊，你讲我都是要吃很煮的。啊！你阁叫我去买料理包，啊！料理包落去市场买，啊，都无好食，回来副料料拢都是味差足济啊！我都是要食现煮诶。就他完全没有想过他自己吃的。对，那我就说，欸，姐姐，你大多食是我隔水加的副料出来倒在锅子上面，你来之后我再给你这样子。他说真的假的？我说今天他完全吃不出来，他们吃不出来说这个是现煮的，还是说是副料过的？对，我就说哇，我怕我打开冷冻冰箱给你看。对啊，就是这些啊，他整个应该呆掉了吧？对，然后他说我，所以但是我其实最喜欢听这种东西，因为就表示说我的做法、处理的过程，就是真的是跟一开始煮出来的是一样的风味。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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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那这个就是我觉得我做这件事情去摆市集的时候，那晚上有时候很累，你知道吗？但是听到这个回馈，我就觉得哎，我好像就送好像在玩变魔术，你知道吗？就说哎，这个就是这样子，对对对，就是那种感觉是蛮有趣的，对对对。哎、欸、，Dennis， 我们终究还是回到过来，就是说你的创业历程哦、喔。嗯，就是说我们刚才提到，就是说好，你的产品力其实在于安全跟美味，相信一定都没有问题。我们刚才都介绍过了。可是呢，其实我们的听众呢，其实开始最想要了解，就是说，第一个，你为什么想要创立？第二个，你当初创立的时候，你拿了多少资本出来？然后你怎么运用这一些资本去做什么样的投资去滚动？然后再来就是说，那你现在。运作了这几年之后，你目前的营收的情况有没有机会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对 ，OK， 那今天来这边就能够尽量分享就分享。欸、我之前有在那个彰青，那个我们属于彰化县政府青年发展处的彰青事务所第三十二集有分享过、嗯。不过今天来这边再分享一些比较不同的，需要。对对对，我当时我成立公司的资本是50万，嗯，对，就是资本就登记50万。那我其实，在之前因为有做过一些 marketing 跟 sales。的部分，所以我会比较清楚说，其实我如果今天要投资设备，我就直接设立公司比较好处理，不管是在贷款啊，或者是说在政府的资源的取得之类的。对，你用公司模式去做处理的话，比个人会好很多，会好很多。嗯，对，所以我就马上成立公司。那我成立公司的时候，这时候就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资金上的问题，因为我想要盖的无尘室，我想要做的是用无尘室的。还有一些设备去做，对那些规格，对、嗯、那个是已经破百万了，就是虽然空间不大，但是它也是要花不少钱，而且没有疯子会这样子做，没有人会像我一开始把它做到那么顶，就是把它做到有点那个，我觉得是有点，我觉得对我来说，我觉得是我想做的，但是旁人在看的时候，他是像那个我们那个青发处的处长，他就说有一次在某一个那个。Podcast 时候讲说、欸，你们知道那个长城市场吗？他一开始做，把它做到顶、欸、那个真的是有点疯了。对对对，就是说没有一开始冷冻调理包的规的顶规了。那但是这遇到资金上的问题，然后这资金上的问题，我
的话，当然就是想到是青年创业贷款，那、这个是属于经济部中小企业处理的。那我就按照他的要求嘛，去上完那个什么网络大学40个小时，因为这是最基本的，那就去做贷款。对，结果呢，哇，这个真的是很有趣，真的是搞死人吗？不是，很难过。我反正我先破题，我是第三间银行才成功。第一间银行他问我说，你的有没有401报表？哎、欸，对，还要去，你要去找的是公股银行，不是找民营，因为经济部是属于政府，对，要找公股银行。第一间公股银行跟我说，有没有401报表？我说啊，我上没，你都还没成立，都还没做。我成立了，那时候公司成立，我说成立了，可是还要2个月啊。对啊，他说没有的话没办法借啊，有的话顶多10万块。啊，我想说啊，咋蛮快几倍冲钱啊？嘿，但是就鼻子摸一摸就去第二间、第二间他也跟我说有没有401报表？我说我一样说还要再2个月才有，因为我才上礼拜才公司成立。他说那没有的话最多10万，有的话最多30。我那时候脑袋觉得很痛苦，我那时候觉得有一种困惑，说政府鼓励我们去做，就是鼓励青年返乡做石头创生、地方创生，那我们确实是真的有资金上的需求，结果、政府的美意，但是在公股银行那边卡你。对对对，但是也不能说银行不对，因为毕竟它也有一些风险的 risk 要管控。对，所以你站在看在你站在哪个地方立场呢、啊？你站在银行立场，他这样子做是没有错。那我就觉得哪样哎，结果我就说不死心，那我就说那我就去问一下那个那时候我的会计事务所，就说怎么办？他就说你要不要试试看那间公股银行看看？对，我说好吧，那我就去问，我就去试。然后那一开始他就说那个钟先生你要借多少？我说青年创业贷款最多还是借100对不对？他说对，好，那我就借100，我就写100啊。不过那时候我做了一件事情，我把我的计划书都呈给他，我的场域的设计图也都给他。那后面的、还有一件事情，我还送计划之前，其实我官网做好、我就是我的产品是哪几项，那时候大概是5项吧、我都有去拍完美美的照片图，形象照，对，形象照。那我有上架到自己赶快去成立一个官网，就是我要卖东西都已经好了，但是没办法卖而已。对，但是我是先 ready 好，那我就这些计划都给他了。那他就说好，我去帮你审核。就过一个礼拜，他就打电话说：“钟先生，你我们可以借100万，因为近期没有人像你准备那么完全完整。”对对对，他说没有，对啊，我们要借你100万。说真的吗？但是其实那100万对我来说有点是算是及时雨，但是他没有办法解决我马上的资金的运用。那因为我们今天创业不是只有在生产设备，我们还有一些行销或者一些产品的设计跟一些包装，这些都是需要花费的，这都是钱啊。对，那我就第二件我就说好，然后我就说你要准备什么东西再跟我说。就过一个月之后他又打过来，然后以为他找我去签约签名之类，就是写那个合约书之类。他说不是，钟先生跟他通知一下，我们的行长最近在审核这一批的清创，你是近期以来资料写的最完整，而且我们觉得蛮有就是发展性的，有发展性的，所以我们要再加码，你要不要？但要加码多少我就 不方便说了，因为这个可能是一个不比较内部的事情。我说当然好啊，然后所以我就获得了一笔还就是不错的钱，不错的资金，那我就可以把我的无尘室盖下去。那在无尘室盖下去的时候，就牵扯到说这个资金上的问题就解决了，短时的现金的部分，对对，然后就解决了。那再来就是我又去上，然后但是我那时候想到说我一定还是要有政府的资源辅助，因为借力使力嘛。那时候我就去社区那个彰化，因为我在彰化嘛，但是我那时候还是先从那个网络大学，网络大学是那个经济 部的，然后他就会告诉你说每个县市他们当地有哪些青创的资源可以使用。对，那当然就是先看一下自己彰化县，不错，突然他们有一个东西叫做青年圆梦计划，最多30万。对，那我就是一样去报名他的上课。对，他一样说你要先，就是他网络大学的学分他不承认，他的是自己要额外，因为彰化县自己的。对 对，他是30个小时。30还是40，我忘记了，就是也是有一个他要上满这样的时数，他才可以，你才会取得借钱的资格。对，那结果没想到他突然我想要的时候，他刚好下个月他有99开是这样开的，然后他刚好是时间点刚好，刚好是连续5个频率就可以把它解决掉，那蛮好的。对，所以我就赶快把它上完。那上完这一部分，除了是帮助蛮大，我也认识很多一起青创的彰化的伙伴这样子。那上完之后，我就又一样写计划书，
就是一样写计划书给那个，那时候好像青发出没成立，那时候还叫劳工处，那我就去申请，那结果也是去面对，就是去报告，他一样就是什么15分钟报告，然后10分钟 QA 之类的，我第一次遇到那种好大的场面，好久没遇到、啊。10个评审，一个评审一个问题，哇，对，然后结果就没想到，就很开心，就通过，我又拿到一个30万。嗯、那不过这30万我并没有拿来 用在说我的生产的部分，对，这30万我完全拿来做行销部分，行销推广。行销推广的话，包含说像产品的设计包装，嗯哼，对，那还有一个就是那个官网的一些优化，对，对，那再还有做，就是说我因为我在外面有学过一些像。那个我们叫那个 FB 或者是 Google 的广告、社群的经营或广告的投放，对对，就把那些钱花那边。那这个其实对我那个时间点是蛮有帮助的，因为你就不够有名了，然后一开始又卡卡卡卡卡，然后又什么钱，其实很痛苦。那所以我一开始 就一关一关把它打通了，对。所以一开始的资金，除了说自己的自有的资金之外，然后再是那个青年创业贷款的钱，然后再来就彰化县政府的那个青年圆梦计划的钱，所以一开始的起头资金是从这边来。那在开始之后，就是盖工厂嘛，嗯，那在盖无尘室之前的时候，欸，不是工厂，要叫无尘室啦，因为工厂是那种很大型，对，更大型，对。那盖完无尘室的时候，在盖无尘室的时候，我就会觉得，欸，反正就还没盖好啊，所以说没有那个卖东西的压力，你知道吗？因为我不要被压，我说不要弄，然后之后就盖好那一刻，那天是我觉得最有感觉，惨了，要开始运转了，没有没有借口，没有理由了，东西都 ready 了。因为我父母他有时候会经过我的厂，就说啊，今晚安了，还在处理嘿。对，我被气喝不，我唔加，被洗不要弄。你现在又头洗完了哈，对对，头洗完了，该下一步了哈。对对对，就是这样子。那这时候我就开始，那我在那一就是开始贩售之后。但是我发现不对，因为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你的知名度，你的品牌的知名度不够。对啊，那品牌知名度你要提升，就是做两件事，一个叫做就是品牌的，就是大力的宣传嘛，然后另外的东西叫做信任度。那我觉得我没办法花很多资源去做宣传这件事情啊，因为这都是成本的，都要投钱的。对，所以我想到的是先去做知名，不信任度这件事情。嗯，所以说我才会去疯狂参加比赛。比赛，对，你要希望借由比赛来让大家认识你，对，然后借由比赛的背书来大家相信你的品质啦。是的，对对对。所以那时候我就参加了彰化县政府、地方政府的比赛。到国外的比赛，或者是像 HACP 的，还或者那今年一定要来参加我们实力的实创奖哦。公牛 Z， 我去年看到的时候，看到得奖名单，我想说，不是我根本不知道要报，我根本不知道有实创奖这个东西。我是刚好看到我朋友的脸书在去年11月的时候分享，然后就说，哎、欸，某某餐厅或者是某某食品得到什么实创奖，然后我才说、欸，我怎么不知道这个东西啊？不然我一定会去参加。对对对，太可惜了。对对对。那我知道的时候已经是在年底了，就是、年底了，对，所以有机如果有机会的话，就是在2023，我一定会好好把握了，对，因为对我来说都是品牌的帮助这样子、嗯，对，所以我就去，所以我刚才讲到像彰化的百大商品是国内的，然后石安金站奖那个是那个 HACCP 协会，那是全台湾的，那新贵食草奖那个是食品研究所，那是全台湾的，所以就赶快参加竞赛、嗯，对，那国外的话，我就把一些。我觉得比较有挑战性的一些评鉴，我去参加看看。对，那确实在这不到2年的时间得到这5个奖项，我其实都对我在后面的宣传，或者是说在跟消费者面对面都很有帮助、啊。对，甚至说在我们有些可能会来跟我谈说有没有一些合作，其实他们都会觉得哎、欸、是可以合作下可以合作的，因为你这个品牌不是青菜，就是你真的是有认真做这件事情，而且是。有很大的故事力跟差异化可以渲染到我们心中，所以我就是做这件事情。因为我会觉得就是说第一个你的工厂本身把安全管理得很好，再就是说因为你父亲的关系，对我来讲好像就是一个非常厉害的研发的料理长，所以在美味上面呢，其实你也可以得到大家的信任跟确保。第三个就是说你这几年来参加了很多国内外的一个竞赛的一个奖项，是坦白讲就是说在同质性产品上面，其实你就是占了一个比较优势的比较好的一个好的一个地位、哦、所以在这样的一个产品的这样的一个所谓的这三个优势的堆叠下面、哦、其实我们坦白讲连我自己都还蛮看好长城食堂未来在冷冻调理包的一个发展趋势、哦、所以这也是我们今天为什么特地来邀
Dennis 来上这个节目的原因哦，因为我觉得就是说整个创业的历程，因为台湾人非常喜欢做饮食创业哦，是，那可是台湾人做饮食创业呢，九成以上又是都会阵亡，对啊，那到底要怎么样去做这件事情？其实 Dennis 刚才提到一个很好的路径哦，对啊，你虽然不是富二代，那我们有稍微的白手起家，然后用一点点资金再去借助一些政府的资源跟力量，让自己站稳脚步。那我对我来讲，就是说，我觉得 Dennis 很厉害的是在于，就是说，他从他过去在科技业的工作经验，怎么样去导入到所谓的非常老的所谓的餐饮的业态，然后进而就是去改变这件事情，直接又进到了所谓的食品业的这个产业哦。其实他让我们看到了很多不一样的路哦。虽然坊间上面我们看到很多那个量贩店很多的所谓的调理食品，不论是常温或是冷冻的，是，对啊，其实坦白讲就是说你真的会去拿它的时候，有时候真的是就是你需一些比较应急的啦，或是买来就放着，除非这什么东西没事的时候你才会把它打开来。 是原因是在就是说你对于这些调理食品，有时候你就是放在所谓的真的都没东西吃的时候加热吃一下。可是我觉得长城食堂的冷冻食品，其实包装食品的确是不一样，因为它的美味这件事情哦，它又得奖，然后它刚才又提到了那些妈妈们居然再来买的时候给他这样的一个回馈，居然不知道他吃的东西是所谓的复热过的，是就跟现煮的是一样的。那我觉得这一招这个其实是真的蛮厉害的哦，对啊。那接下来想请教一下 Dennis， 就是说那目前长城食堂目前发展的状况，例如就是说你们一开始先还是以网络销售为主吗？现在开始慢慢，因为过去是你成立的那时候是刚好疫情期间嘛、哦、是是是，对啊，然后现在疫情基本上都已经缓解，大家的生活都恢复正常了，是是是，那你的下一步会是什么？是，对，因为不可能一直都依附在线上的通路嘛，是 是, 是，开始会思考就是说怎么样跟消费族群做更直接密切的接触，是，所以你的下一步会是什么？哦，这个真的是去年的年底我就发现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课题，因为我在去年的时候我就在预估说今年2023疫情一定会解封，那之前的一些网络的红利那些一定会慢慢的消失，但是网络还是有一定的流量、嗯、因为大家还是一部分人还是喜欢在网络上做购物，方便，对，方便、嗯、那再来，但是我们要做一件事是线下的事情，所以线下就是通路的布局，因为其实我们去看一下我们知道现在目前消费心理学这一块，消费者的消费心理学路径是非常的复杂，你根本不知道他在哪个地方看到你，或是哪个地方对你产生信任度，或是说他会在哪个地方做购买，那你都必须要去说 catch 这一块，你都必须要去思考这件事情。那我必须说我在有限的资源下我要去做这件事情其实是有点困难，那我想到的就是说那我来百货公司试试看好了，因为第一个是我也就是说我认为说我的产品它有一定的价值、嗯、那其实它说实在的我这扪心自问啊，价格可能会稍微高一点点，但是我觉得都是算是合理的部分，对，那我就觉得说那我就来百货公司试试看，所以我在去年的时候我就在思考要布局，应该是去年年底年中过后我就想说我要布局往那个百货公司，可是百货公司它就一件事情嘛，那么多大品牌的都把你位置卡住了，或者是说而且 对他们来说我只是一个小品牌，对，那为什么要理你啊？对，那就是对你成立不 不到三年，对对对 对，然后但是我就想反正就试试看，那终于就是让我约到了一次跟采购见面的机会，然后我就过去，你用产品说服他的，一个是用产品，然后另外的东西是我做了一件事情，他有点 shock， 是我把笔电拿出来，我就展开，然后就跟他，然后他说就结束了，他跟我说钟先生，那个我们很久没有看过新的厂商来的时候会带笔电来做介绍，简报的，对，都是一直在一边，就是用讲的，不然就是煮给你吃。对对对，但是你我之后还是有把产品留给他，嗯、因为我没有办法当场煮嘛，因为那时候还是疫情，他要戴口罩，我只能说我东西给你，你可以回去试试看。但是我在介绍的时候就是用一个比较专业，因为可能之前在日本公司工作过，嗯、所以就穿起了西装，然后戴起了，跟一般传统的食品业很不一样。那我就这样介绍，那介绍完之后他回去吃也说，哎、欸，这东西 OK 哦。那我就说那我跟你敲一下那个，就是我说但是你只能先做零食柜，嗯，对对啊，我说也没错啦，因为假设这东西卖的这个假设东西消费者不接受的话，那对百货公司也是有伤害啊，对，那 OK，
那我但是我就觉得他给我一个很好的机会，那我就说好，那我来做一下临时柜好了。那他本来是跟我约去年的十月，就是去年十月刚好，因为他那时候问我说你可以在哪边做，因为我就说你们的台中店我可能比较近、你讲的是星光三月吗？ 我不知道可不可以讲名字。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这个没有这没有任何问题的，对对对对。然后我就说可以尽量捧爆没问题哦，真的我想说会不会要保护人家什么隐私之类。那我就说他说你要不要来台北市，我说我人去没搞啦，因为毕竟说我公司的人手其实 不多、对对。那我就说而且我也希望介绍的时候我能够尽量在场，对，因为你最了解了，对对，我最了解我的东西。我当然可以请工，确实我也有请工读生啦，因为真的时间会嘎不过来，但是我还是希望能够尽量到场。我就说那我可以试试看在台中看看，然后本来是预料是十月，然后结果有一天好像大概八月底的时候，他就突然打电话过来说钟医生那个你那边我帮你改成十一月。那我就想说好像就说好啊，也没关系啊，因为人家给我机会我就很感谢。结果我十一月一号去摆摊的时候，大家都愣了一下说你哪今麦个来，对哦，隔壁正贵姐姐说弟弟啊，你哪家周年庆都结束了，他说昨天是周年庆最后一天呢。我说啊，真的假的，你被拿来当店长了然后我说那我那时候脑袋想说喝啊那样欸，他说昨天以前人流是跟他注意一样底下扫来扫去，今天开始是淡季，你可能要到那个什么六日圣诞节要到十二月底，那个十二月中旬过后又是一个旺季，对，这时候是淡季很冷的、然后他说来就来啊，不气矿买喝。所以我那时候想说我这块如果我今天做得起来的话，那是我自己产品的真实力，对。那结果这一个月做下去之后竟然我其实那时候没有认真看合约书，他竟然有个 target，就我算一算，我竟然完成到98%哇！然后他那个采购就跟我说：“钟医生，你的东西其实还不错，还蛮有竞争力的哦。”就是在一个这么不好的档期，你还可以几乎可以达成100%的达成率。就 对，然后他就跟我这样讲，然后他就问我说：“你有什么想法？”因为其实就是因为你要做出一点有底气之后，你才有办法进到下一步，才有谈判空间呐、啊。不要讲谈判，就是合作空间呐、啊。所以说不定你连个合作咖都不是之类的。那我就说：“哦，好。”然后我就跟他说我就说其实我的产品就是冷冻料理包这一部分、那我想要直接在你们的超级市场上架，给我一个位置、我说给我一个位置可以放，这样子我就很开心。我就说这个是我就是很有就是会比较有成就感，而且是比较好去做推销，因为我总不能就寄一个冷冻冰箱在那边，对、那你那边有现成的我当然是直接上架那边。然后他就跟我说钟医生，但是我要跟你做一件事情，负责超级市场里面的采购又是另外一个人，不是我。哇我靠，我这说从哪？对啊，重新沟通。对，然后他就把我引荐，但是当天把他引荐的时候，因为那对方就是现在超级市场采购刚好有事情没办法下来，那我想说都来台北一趟看可不可以见个面挨一下子一下，结果还是不行，所以之后又重新开始。然后那就是好不容易皇天不负苦心的，因为中间还遇到说像你的包装要怎么包装的设计，还有里面的内容的揭示，还有说他们会有一些就是保公司有一些规定，然后像一些我那时候还没有条码，我会赶快去做条码这一件事情，然后像那个产品的成分揭露啊，那还有就是说规定是什么样子都要做，然后还有就是一定要封膜，因为就是怕，因为怕消费者有些比较大家都是很善良的消费者，但是有些比较丑陋的，他可能会去敲破开啊，就给我捞出来。那这些其实就是都是要退回厂商这边。对，那其实对我来说都是一个成本的部分损失啊。对，那就是按照他的模式去做。那终于，各位观众在录影片，我不知道什么时候上架啦，但是跟你说真的上架了，因为我今天来录 podcast 的时候，我昨天就是去百货公司的。目前台北的话有台北的信义 A8 跟 A11 店，星光三月 对，然后还有那个星光三月的蓝溪店，他们的超市嘛，对他们的超市，然后还有一个是星光三月的天母店，嗯，然后还有台中星光三月的台中中港店，那还有那个台南的西门店，目前在这六个地方。哇，你已经在台北就是星光最重要的几个据点都插进去了。对，目前在这六个地方是有正式就是卖最好的牛肋条，两个口味都有在上面做上架，那也欢迎大家去选购。对啊，我觉得这是蛮厉害的，就是说一步一步，这成立公司成立在3年左右的时间嘛。
还不到，其实还不到两年哦、喔。你是2021还2020？我真正公司，我目公司登记是在2021的九月。哇，那真的还不到，还不到两年的时间呢、欸。2021的11月盖好无尘室。2021的12月15号卖出第一包，这些时间点我都记得非常清楚。你们算过，其实你速度非常的快。你从2021年的9月份开始哦，就是公司登记嘛。对对，然后你看现在就是说你已经得了多少奖项，你的通路布局，然后目前就是说，哎，那你包括就是说你现在怎么样达到了这样的实际的成绩跟效果？其实对我们来讲，不到两年的时间可以获得这样的一个，真的是还蛮厉害的。对啊，而且重点是你在白手起家，通路都自己打，然后口味的封测什么研发也都是自己这样子一个一个慢慢打出来。对啊，所以其实我觉得我已经完成0-1的过程了，那现在是要让它放大，所以说我是希望赶快可以增加团队的能力啦。所以你现在基本上最大的挑战会是什么？就是人手。其实我觉得我现在人手我觉得我可以很快的补足、但是我讲的是生产的人手、但是其实公司要做大，你其实还有对外的像通路的沟通啊，是，或者是说一些行销的处理部分，因为目前这都是你一个人，行销跟沟通，行销跟通路的沟通目前是我自己在处理，但是说实在这不是长久之计，但是我觉得我至少要先把这个基础打好，对，或至少说这些全部都是一开始都是我全部经历过，你要跑好棒才能教好棒、对对对，没有错。 对，那另外一个是也是分享一个好讯息，是我在应该快一个月了之前，我又打进了那个豪华的录影平台，所以说就是说现场观众如果你有在录影的话，长城市场真的是你一个非常好的选择。对，那个露营里面你要美食哦、喔，有时候要带一堆东西去煮，你也是麻烦啦。坦白来讲，就是说，如果一个很好吃的冷冻的调理包，对，事实上你就不用带那么多锅碗瓢盆了，对，去做复热就可以了。我们的冷冻料理包的包装，其实我觉得蛮好，我自己觉得蛮好看的。然后这除了好看，但里面东西也是很好吃。但是我相信说，我可以让你塑造的是，你今天去露营，你拿出来煮出来，你绝对会被人家一兜赞的那种感觉会吓到、就是哦。这个对你还可以把那个料理包都丢掉，大家觉得你现煮的吗？对，因为其实有这个是我在上个月去露营的时候才得到一个回馈，他跟我说，其实露营他们会去，就是以前就像我们童哦，对，我以前只有做过童子军，就是国中露营那种。那因为现在露营它已经走向比较特殊的市场，它变得精致化、它里面有空调。然后又有弹簧床，对，那其实是非常舒服的一种那个假日住宿一个好选择，然后又可以亲近大自然。那也因为这样子，所以你不需要再去盯那些什么扎营之类。那现在的旅游业者或者是说这一块业者，他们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他们活动都会安排的非常的满，就是非睡觉的时间之前会安排的非常满，所以现在回到营区的时候可能都7点8点左右，那以前是5点前就一定要先回来，因为你必须要先生火或者先扎营子，那因为你回来的时间越来越晚，你今天如果再去生火，那种我讲的是生那个晚餐变宵夜了，对，就变宵夜，那你再去做 BBQ， 因为我们知道说去露营就是要吃 BBQ， 对。可是你那么晚吃 BBQ， 其实现代人会也不好消化。对，现代人他们其实觉得是一种负担。那如果说，所以说变成是冷冻料理包部分就补上。那冷冻料理包其实在或是常温调理包补上，但其实市面上很多种，那其他都可以去做尝试。那只是说刚好我们最近刚好有跟一个，就是刚好打入一个露营市场。那一次的评审发现说，常温市场是他们吃过最好吃的露营的料理包调理。的部分，对吧，其他的竞争者给赶就是对击败了这样子，对对对，所以那时候我觉得我还蛮开心的，因为竟然说这个什么遇到伯乐嘛，是终于竟然看到我的产品这样子。对，那我跟某一个录影平台，我们也是在7月1号会正式上线，那所以说他们的就会可能说，你在录影的时候，你连好吃的食材都可以一起包上去，就是帮你准备好，那你们叫做懒人录影嘛，你只要你在或者说家的或者带个小朋友或者带个家，你可以轻轻，你知道会就开一台车上去就好了嘛，然后其他什么都不用带，然后就下来，然后你可以住得好又可以吃得好，对对对，那
我们现在流行的英文叫很 chill 的感觉，是这种意思、啊、对，就跟我们时光那个饮食全部平台 Food Chill 一样、嗯、所以我也后来就是说我也是跟 Dennis 讲，有机会的话可以帮我们有些新品的部分或许都可以来我们时光的全部平台来上架，或许可以让更多的人去接触到这样的一个好的产品哦。嗯、对啊，因为我会觉得就是说其实台湾其实的确是各地哦，因为 我去过 Dennis 他们在彰化的所谓的公司跟厂的部分哦，的确是非常特别。对啊，台湾其实各地有非常多像 Dennis 这样的一个厉害的人哦，其实坦白讲都藏在各地，你们都就是千万不要以为台北就是全部的一切，没有，台湾的美食厉害的创业家实在太多了，那我们重点是怎么样让这一群厉害的人可以被更多人看见，让他们的好吃的食物可以被更多人接受跟享受到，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哦。那坦白讲今天也非常感谢 Dennis 带来就是说他在长城食堂这不到两年的创业过程，他是怎么样从一步一步包括就是说公司的设立然后申请政府的资源跟他怎么样一步一步的去打入包括市集包括所谓的通路，甚至就是说跟切不同的市场去走露营的那一块，其实我觉得他都跟各位听众去做这样的一个无私的分享哦。其实我觉得真的是非常感谢哦。那最后呢，也非常谢谢 Dennis。来 ，Dennis， 要不要最后给大家，如果你对于饮食创业有想法的话，你给他最后一句的忠告是什么？对，忠告就是，这句话好像。青发处处长那时候 party 结束也是问我这句话，其实我很重要，对，应该说我觉得台湾的餐饮其实还蛮竞争的，对，不管是吃的替代率非常的高，吃的替代率非常非常的高，那而且大部分的创业者都很多都是往吃的就是食这一块在做，因为它的门槛比较低啊，对对对，那确实我也是往这一块去做，那但是我要讲的是我在做这之前其实计划书都写好了，对，我算是一个比较会先去想说我要怎么做的会去规划怎么做，那其实我不瞒大家说，我这计划书写完之后我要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父亲也是跟我父亲真的是非常反对，有种啊就是他其实可能就讲一件事情说，我们这家就做吃的，其实做吃的我是认为真的是目前市面上算是很艰苦的工作、嗯、为什么这样讲，并不是说客人来的时候那个才叫做付出劳力，你还有 前面的备料啊处理还有采购啊，你还有后面的说最后你还要去打扫那一些、嗯、其实一天的时间完全被绑死，所以我父亲就说啊，我就让你跟你弟弟他尽量能够读就尽量读、啊、我也读到研究所毕业，就是不想让你去碰这些东西啊，你现在给我招灯还是你给我招灯还不如这，所以其实你看像我计划书已经写得非常完整，那我都按照我之前的计划书短期中期在做规划，还是遇到很大的阻力，但是我觉得说假设啦，不知道不是假设啦，如果你很年轻还在45岁以下，政府的资源还蛮好用的，就尽量去申请那你想清楚了就来创业吧，对、嗯、因为我觉得人生是自己的啦，你要当员工或者说当一个老板其实都是自己的选择，那如果说你的人生想自己、欸、其实当老板更精彩的话，对，不要说更精彩其实那个精彩不是说只有乐观的也有比较不好的，因为其实好坏都有，对对对，我今天讲的都是比较我觉得讲起来让大家会觉得、欸、这个好像是非常正面的事情，但是其实还有一些那个心酸我是没有分享啦，那、啊、如果这个是假设有那种悲观说明创业说明会的话、哦、那个也会需要对对对对对对对，所以我就觉得如果年轻你还有失败的本钱，对，不要哎、欸、对啦，就是说反正你想做就应该去做，对对 对, 對, 對，因为我当初这样子做，你一开始你看一堆人都在反，我父亲最亲近的父亲母亲也是反对，但是哎、欸、做下去的时候哎、欸、发现他们现在应该对你是非常认同了吧，包括就是说县长到你家去颁奖给你的时候、哦哦、这个最后这个是 小小的故事，去年的8月7号还是8月9号忘记了，县长就是我们彰化县长来我这边开记者会，就是就是说因为我的专案已快结束了，这个30万的激励金快结束，然后就亲自过来这边开了一个记者会，对，然后为什么要这边这样讲呢，因为那个记者会前跟后差很多，在这之前我父亲可能会觉得说啊，就是他会跟我讲配方怎么做，但是他还是那句话，
对外面的人讲，就说啊，我今好像看到这则波及买登去熊班啊了，就这样子弄，哎，这样讲啊，那个啊，还有一句话什么？这句话我也很啊，东西就叫好不叫座啊，我也不知道他一定什么叫好不叫座这样子的，就是我在那天之前都每天就是这两件事情，稍微被酸了一下，对对对，但是。那个县长完的结束记者会之后的第一个礼拜一，他就过来遇到，就是因为我有时候去他餐厅跟他拿东西，或是跟他聊一下，然后他就说：“哎，元俊啊，有没有什么是爸爸可以帮忙的地方？”哇，这个好久啊，这个态度实在差太多了。对，然后对，然后像现在我在想要开发一些菜色的时候，我父亲就会比较，他就就引进来，就很引咎于这种感觉。对，因为他觉得说，哎。你已经得到一些认同了，对对对对对，但是在这之前其实是，哦，那些酸言酸语还是要过日子，没办法，那个自己老爸那个田地都要撑下吃、哎、吃下去，对啊，总之大家有梦想就去尝试的去实现，然后准备好就试试看吧。对，好，今天非常感谢元俊来上我们的节目、哦、那或许听众其实有机会都可以搜寻长城食堂的食品、哦、因为他们的确非常的厉害，然后他今天也分享了很多他在创业过程当中，不论是对于所谓的生意，对于家人的对待跟应对、哦、其实我相信都给大家很多的一个经验跟获得、哦、好，那最后呢，非常感谢大家收听我们这一期的节目、哦、谢谢，好，谢谢大家，谢谢。謝謝。识时务者为俊杰。